云游四海，旅途寻梦家，带你看遍山川湖海。兄弟们，我的电动摩托车出问题了。从南宁出发到云南的昆明，总共不到1000公里。来看看是什么问题。我那个轮胎离前面这个架子好近呢，就一点点距离了。打卡格林豪泰云南总代理，你试一下那个刹车，你看一下，因为我每次刹车的时候，它就会咯吱咯吱的叫。这个叫飞机声，他把刹皮给你换了。那你要不要看一下，感受一下？哎，你试一下，骑一下，感觉一下。兄弟们，我的电动摩托车出问题了。从南宁出发到云南的昆明，总共不到1000公里。来看看是什么问题。其实这个问题啊，也不能怪人家车，因为我这辆电动摩托车给你们分析一下啊，2块锂电池差不多100来斤，再加上行李，再加上一个成年人，哎，本身重量就很重，再加上前2天我们从弥勒过来的时候，不是有一些烂路山路嘛，结果不注意，一不小心进入一个大坑，然后弹起来。当时我就在想啊，我说天哪，千万不要把钢圈给压烂了啊，就压变形了嘛。结果真的是怕什么来什么，到了昆明一检查，果然轮毂变形了。所以兄弟们，长途摩旅，不管是电动摩托车也好，还是摩托车啊，都要检查清楚，安全第一。得亏网友的提醒，不然的话我不可能现在这么细心，每天都检查我的车。看这边全是格林豪泰的各种各样的车，好像我这款系列的车你们这儿没有是吧，老板？现在没有，暂时还没有哈。暂时没有咋办呀？你问他怎么说嘛？你找的差不多的。他没有90的，没有90的2000瓦，90的只有1500瓦。啊，那咋办？只有1000，找个差不多的嘛。找个差不多的呀。啊，轮胎给它加到120。120，这不就是12寸的轮胎吗？还能加吗？啊，你说宽度是吧？快点骑着会好一些吗？快一点的那个，宽点你可以压弯嘛。可以压弯，大哥你饶了我吧，我还压弯。前轮也要换喽，前轮也要换喽。不要换了，直接给它换个马吉斯半热。可以，好，全给我升级一下，半热熔的。它这个应该也是半热熔的嘛？它这个不是吧？这个是普通的。布满德的半热嘛。是半热熔的。是半热熔吗？是的。哦，刹不刹得住美女？刹得住，真刹得住，是真刹得住。我那你走，我带你过去嘛，我带你去学一下。美女要不要去？我就不去了，带你去看一下，去看一下。好，看一下升级的门店。行，师傅带我来找电机来了，换一个同款的电机，实在不行的话就来个升级款。果然还是昆明好啊，毕竟是云南的大省会城市，所以所有的配件这边都有，不用担心。如果说从厂家那边发过来的话，还要等好几天了。哇，那么宽，这是多少寸的喽？这个轮胎多宽的？12寸的，12寸2000瓦的，那轮胎是装到120/7012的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嗯。那估计那这平差肯定要换。平差要换，因为平差的宽度不高。哦。换平差减震要不要动？减震不动。这个原厂的减震还是可以的喽。啊，是吗？修车师傅在拆后面这个轮毂，要把它整个拆掉，因为这个电机跟后面这个轮毂钢圈它是一个整体，所以如果说要修要换，一整个全部都要换掉。就因为这个电机这个地方磕坏了，变形了，所以这整个都要拆，一系列的全部都要拆完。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呢是云南的昆明，马上过了大理之后，路况会越来越差，所以车子的状况一定要检查好，有问题一定要在大城市里面解决完，不然的话，你等到进账，配件你很难找，而且你要发货过来、发物流过来都得等好几天。万万令我没想到的是，这都还没有进账，这才到昆明都已经出现毛病了，钢圈都已经变形成那个样子，还好没有漏气儿，不然我就不知道怎么骑到这边来了。这样拆出来一看，就是比车上看起来就严重多了。这么看来，我的运气还是挺好的，没有进账，然后问题就已经发现了，然后就解决问题。如果说进账，
在阿里地区车子坏了，拖车，我估计1万块钱都拖不出来。这个原装的刹车皮跑了900公里的山路，也磨成这样子的，也不行了。然后师傅给换了这一种，这个已经磨的没法用了。我还以为新的电机拿来直接装上就好了，没想到修车师傅说没有这么简单。哎呀，新的电机终于送来了，这个就是好的。然后现在就是把轮胎给装上去，等一下就拿新的电机和旧的电机给你们对比一下。这种就是没有变形的，看正常的轮毂是这样子的。老板帮我把这个轮胎给升级了一下，这个是半热熔的轮胎，抓地力会更好。这个就是坏掉的原厂的带的这个电机，这个呢就是新的，换了一个。不要小看这一个小问题，跑长途回时，像这种看起来是小问题啊，它没有漏气，按正常来说敲回来就可以了。但是我们跑长途安全第一，像这种情况一定要换新的。现在师傅在开始组装这个新的，换的新的这个电机跟轮毂。可能会有网友说啊，小熊你太浪费了，把它敲回去继续用不就完事儿了吗？但是跑长途一定要切记安全第一，任何安全隐患一定要排除掉。新的轮胎跟电机已经组装好，现在就是往车上一装就好了。这个电机1700块，然后呢升级了一个轮胎，半热熔的轮胎，这个轮胎是200多块。好了，终于装上了，开始拧螺丝。哇，这个轮胎离前面这个架子好近呢，就一点点距离了。原厂的就这样子，没办法。哦。给大家看看这个车，这个车这个外壳是真的亮眼的，听说原厂出来就是这个颜色。昆明今天好大的风啊，要下大雨喽。好了，安装完成，明天就可以出发了。